2月16日，金晨胡夏逛庙会被偶遇，两人牵手逛街，迅速引起网友热议。金晨当天穿着白色羽绒服，戴着红色鸭舌帽，胡夏穿着银色羽绒服，戴着黑色针织帽，两人感情十分稳定。2月6日，金晨主演的《南来北往》开播，胡夏转发动态为他打气，提醒粉丝追剧。2月10日，两人一起去看《飞驰人生二》，电影结束后就匆匆离开，没有参加任何活动，显然是私下约会。两人都戴着黑色帽子，看电影时笑得很开心。2月15日，还有网友遇到两人一起吃饭，胡夏还是戴着黑色针织帽，对面的女子身材和金晨很像，网友纷纷祝福两人，说他们就差公开了。其实两人的绯闻早在2023年11月就开始了，当时金晨去看胡夏的演唱会，还发动态称今晚真是大饱耳福了，小胡老师演唱会圆满成功。胡夏在台上也看到了金晨，笑得很开心。1月1日，两人都在上海跨年，网友猜测他们应该是一起过的。1月初，还有媒体在停车场看到胡夏和金晨亲密拥抱，两人恋情就此曝光。最后也祝两人早日官宣恋情吧。